大家好，好几个晚上没出来抓鱼了。今天晚上我们来河边抓那些大马口，那些有发色的大马口。今晚要抓多一点，我们抓到晚一点再回去。现在准备到河边了，走。这里有一条，好，带发色的。这里又发现一条。应该也是带发色的，闪哦，漂亮。哎呦，又搞到一条，漂亮。哎，这里一条好大。好。哎呀，哇塞，看这发色，漂亮上哦。看到有一条好大，跑到这个石头底下去了。这石头挺深的，不是很大。摸到了，哇，跑出去了，哎呦，哎呦，都往前面跑了，跑来这里了，在这里。好，跑啊，上哦，这里还有一条。好，上哦，哇塞，想跑，上哦了。刚把这石头翻开的时候，发现这里有一条还没跑。看，这石头还有水蜈蚣。咦，抓鱼都要它夹我手。这条应该被那个石头震晕了。上哦，哇塞，漂亮！这一条也好大，这一条。哎，别进去啊！啊！看，手都在抖，哇塞！小沙丘。咦，想跑？然后这里还有一条，哇塞！这条也好大。好，闪哦，看，漂亮。这一条在这个石头下面，看，抓这种最好抓，一按一贴石头就上岸了。好，哎呦，漂亮。这里还有一条小的，不知道有没有发色，好像也是公马口。好，带有发色的，上哦。咦，墨头鱼哦，跑到边上去了，跑到这个石头下面。在这里，不能把石头全翻，石头全翻它就跑了。翻出来一些缝隙，也要手盖住。好，上哦，漂亮。这里还有一条在上游。
哎，没跑。好，上哦。在这个位置左右。好，上哦。好，又搞到一条彩马哦，漂亮。这石头下面这一条挺大的。好，这种粘石头是最好抓的，手一按就上来了。哎呦，力气太大了。这手倒是防滑的，所以它才跑不掉了。上哦。哇塞，这一条好大。哎呦，好，大哦。哦。哇塞，看，这边上还有一条，这里，在这个位置，要躲在这草丛上面最好抓的，一捏就捏上来了。还有那个青苔上面也好抓，看，漂亮。这里有一条大沙丘，没注意看是看不到的。这个位置，这个黑点就是，怎么把它搞到呢？好，哎呦，差点被它跑了。这个鱼比较滑，上哦，漂亮这一条。这种就是小柴嘛，但是也有发射的，也可以收了。好，哎，上哦，小沙丘在这个位置左右。它旁边还有钢丘。哎，上哦，这里还有一条公马口，看起来都是不一样的。啊，哎呦，好，上哦，漂亮。收获了几十条过来。全部都是彩马，都是大，基本上可以，最小的可能有16公分以上，最大应该有23公分以下，基本上收获还可以。然后我们用这竿来定水，3天之后就可以拔出去了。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。